我是跌倒连线班子的，我在2008年1月17日美术馆站18:28。这班车是3231进行屏东信号操作的区间车，在美术馆站准备驶进零号。那下面我把车都对我们大家观看。来个字眼吧。好，跟我的325是进行屏东信号嘉义的区间车。也要再等一下就要进来，使劲停靠。然后3231次应该依然也是里山动物，我不知道今天是不是啊？今天通报说他今天跑3242走掉了，不是啊？3232走掉了是吧？今天不知道3231是不是？敬请期待吧。反正3231是进入平常线，靠超超的里山动物彩球，全程1835加1836。在美术馆做个事情，你看，不知道今天是不是小白的吧？只像今天是小白的吧？要不然今天也没什么彩绘列车，除了灯会以外。然后今天的话是吧？然后今天也没有那个什么54号有一套那个南海电铁的彩绘电头的，对，来，3231是进入屏东信号投到的里山动物彩绘小圈的1835加1836，在美术馆这边是进号，来了，超开心的，也不是他现在，我不知道我今天是什么。微笑好，应该也是里山啦、是吧？然后上一次金阳频道信号操作的微笑圈特，现在我不确定是不是里山的，是啊，小白啦，我不确定是不是小白。如果是，不是，一般的微笑圈特。1867加1868微笑圈了，眨眼，那下面干嘛在都点到几张面？那真的是那个3231走掉了是吧？应该是3231跑掉了是吧？今天是由因为867刚刚跑班，原价8万，